生存与繁衍是生命永恒的主题，而性别就是繁衍的根基。那么动物们的性别是一定的吗？不一定。以鸟类为例，在区分雌雄方面，很多鸟类表现的就特别的明显。公鸡凭借其大而鲜艳的鸡冠和震耳欲聋的咕咕叫脱颖而出，单身的天堂鸟会炫耀其鲜艳的羽毛，以吸引较为温顺的雌性，而雄孔雀的羽群更是华丽夺目，甚至连查尔斯·达尔文都为之倾倒。但并非所有的鸟类都是如此。当雄性和雌性鸟类长得几乎一样时，科学家们就必须付出更多的努力，通常呢是使用 DNA 检测才能区分它们的性别。但是2025年8月13日，一项针对澳大利亚野生鸟类的新研究却显示，这些方法可能会导致错误的识别，因为个体的性腺和外观与其染色体决定的遗传性别并不一致，这就是性逆转。而且在鸟类的身上，性逆转的现象可能比我们之前预计的要更为普遍。这是怎么回事呢？让我们从性别的决定开始。尽管性别决定通常被认为是一个简单的过程，但是在现实中它的情况要复杂得多。在人类中，携带 XX 染色体的个体通常会发育为女性，而携带 XY 染色体的个体通常是发育成男性。但要注意，决定性别的关键因素是这些染色体上携带的基因，而非染色体本身。比如说 Y 染色体上的 SRY 基因启动了哺乳动物的男性发育，任何缺失这个关键基因的人，即使拥有了 XY 的染色体，最终也会发育为女性，就更别提我们之前聊的铁的影响了。所以我们经常听到的那种说法，性染色体决定性别，其实并不准确。更重要的是，这些基因如何在细胞中表达。在某些物种中，比如说果蝇、斑马鱼和鸡，单个细胞的性别认同取决于它们恰好包含或者表达的基因，而不是受身体整体激素水平来影响。而当不同的细胞包含不同的染色体组时，这一过程可能就会产生被称为雌雄同体的个体，它们同时表现出了雄性和雌性的特征。环境因素也会使性别的决定变得更为复杂。比如说，在较低温度下孵化的海龟蛋通常会孵化出雄性幼龟，而温度升高则会孵化出雌性幼龟。虽然这种现象在鸟类中很少见，但在大种智身上却打破了这个常规。而它们会在巨大的土堆里孵蛋，所以科学家们很早就知道，鸟类性别特征的发育还受到了其他外部因素的影响。但即使是如此，鸟类同时拥有某一性别的身体特征和另一性别的基因构成，这种性逆转的频率仍然还不是很清楚。为了找到答案，有学者解剖并检查了近500只鸟类的尸体，它们属于澳大利亚常见的5种鸟类：澳洲喜鹊、笑翠鸟、凤头鸽、彩虹西密鹦鹉和林胸西密鹦鹉。所有这些鸟类都是在因无关疾病或者受伤被送往昆士兰州野生动物医院后死亡的。除了识别鸟类的生殖器外，研究人员还对它们的 DNA 进行了检测，以揭示它们的遗传性别。结果相当的令人惊讶，在5个物种中都存在性反转的个体，其比例甚至高达3%到6%。几乎所有这些性反转的鸟类在基因上都是雌性，但却拥有雄性的生殖器官。然而研究人员也发现了一些拥有卵巢基因的雄性个体，其中就包括一只基因为雄性的笑翠鸟，它的输卵管扩张表明它最近产过卵。综合来看，此次的研究显示，野生鸟类的性别逆转比之前认为的要更为常见，这可能对濒危物种的保护具有重要的意义。了解一个种群中雄性和雌性的数量通常很重要，因为性别比例会影响该群体的繁殖、生长和维持能力。如果你不考虑遗传性别比例，你可能会大吃一惊。卡佩尔则不确定这项新研究中发现的性别逆转率是否高到足以影响鸟类种群的生存和繁殖能力。即使如此，研究结果也表明，研究人员基于 DNA 识别野生鸟类性别的方法并不像人们曾经认为的那么准确。此外了解野生鸟类性逆转的基线率，可以帮助科学家们来判断鸟类在何时会出现异常高的性逆转率。这可能是由于环境中存在着干扰内分泌的化学物质所造成的。文章作者表示，既然我们知道了不一致的存在，下一个问题就是什么导致了鸟类的这种不一致？是化学物质、环境压力，还是其他的一些能够改变发育轨迹的因素呢？波特文希望这些发现能够激励世界其他地区的科学家们研究更广泛的鸟类的性逆转，并探究性别不合的个体的大脑。波特文的研究则主要集中在鸟鸣上。
因此他想知道性逆转是如何影响鸟类的发生的，尤其是那些只有雄性才能发生的鸟类。他表示，我们对生理学了解了很多，但我们不知道它会如何影响个体，尤其是整个种群。而性逆转可能是鸟类中常见且普遍存在的现象。